健康需要最严谨的态度，医疗需要最专业的解读。2017更健康，欢迎收听特需听诊室。喜马拉雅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张志华，来自上海第9人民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的副主任医师。今天我要跟大家聊聊大家生活中最常见的一种病，叫鼾症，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打呼噜。那么很多朋友，包括年轻的、年老的，包括男的、女的，还是婴幼儿，都有过睡觉打呼噜的体验。那么男生呢，会觉得就比较有男子气概；女生呢，会觉得这不好意思，这个会和别人同屋的时候呢，非常不好意思。小孩呢，得到专栏每天早8点更新，喜马拉雅每天同步官方最新，入群联系 QQ 16349425508，免费体验。经常会被家长夸赞，这个小孩睡得很好，很沉，而且呢，这个睡妈妈香。那么事实上确实如此，打呼噜呢的人呢，往往是一沾枕头就着，入睡快，随时随地，甚至坐在椅子上就睡着了，而且呢，睡眠特别的深沉而且踏实。相比之下，同屋的人呢就受到了摧残，整晚的睁大眼睛，行在别人震耳欲聋的呼噜声里，千方百计想要睡着，比如说洗舒适的热水澡啊，听曼妙的轻音乐，戴耳塞、数羊或者是祈祷，这些方法呢都用过了，结果呢，用4个字总结一下，叫生无可恋，或者说是万念俱灰啊。打呼噜呢，除了对周围人产生了很大的影响以外呢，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关心那些自己打呼噜的人对本身有什么危害性。有些学者呢，在研究了鼾症，也就是打呼噜患者的这个睡眠情况以后呢，发现长期打呼噜或者是打呼噜严重的患者，往往伴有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也就是说，在睡眠的过程中出现了一个呼吸暂停，整夜吸进去的氧气比正常人来的少得多，那么导致血中含氧量明显的减少，造成缺氧。时间久而久之以后呢，会影响记忆力。曾经有人测定打鼾患者他的记忆功能确实不如正常人，但是呢，这些患者往往不能意识到这一点。然而打呼噜引起记忆力下降只是它危害中的一小部分，这是冰山一角罢了。那么鼾症也就是打呼噜，它是一个多学科的疾病，既可以是神经中枢疾病，也可以是周围性的。那么也就是说，气道阻塞引起的，而且又是以气道阻塞为多，我们称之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这个名字很长，我们英文就叫做 OSAS， 这个相对来说比较简单，我们之后的介绍里面就以 OSAS 来代称啊。作为一个耳鼻咽喉科医生呢，从今天开始，我将从专业的角度，从多个方面为大家分析讲解 OSAS 这一和我们日常生活密切相关的疾病啊。大家都知道，对于疾病的了解，首先要从它的症状来认识。所以说呢，OSAS 开篇要讲的是 OSAS 的症状，以及这些症状给我们患者带来的危害。那么简单来说呢，OSAS 主要表现为睡眠打鼾以及白天嗜睡。首先，患者睡眠打鼾，这是 OSAS 的特征性表现，意味着气道有部分的狭窄或者阻塞，鼾声非常响亮，有时候呢是震耳欲聋，患者却是我自岿然不动，呼之不应。用一些患者家属的原话来讲啊，就是踹也踹不醒。症状严重的患者呢，常伴有睡眠时的喘息或者窒息发作，夜间出现憋气，甚至突然坐起，大汗淋漓。患者常有濒死感的主诉，那么或者是患者家属会说害怕患者夜间会被憋死。在儿童，家长通常会主诉小孩子长期的睡眠打鼾，张口呼吸，睡眠时呢辗转反侧，夜间觉醒，有时候睡得好好的，突然就坐起来了。家长非常担心小孩的睡眠质量。那么第二呢，患者就出现白天的嗜睡，这在成人更为多见，这是因为患者在夜间的睡眠质量变差，直接导致了白天的极度乏力或者是嗜睡，注意力不能集中。有些患者呢，白天常会有小憩一下，也就是说午睡个2个小时，特别是在开会的时候呢，有些患者就直接睡着了。特别严重的是，在有些患者是驾驶员或者是需要警觉性活动的时候呢，他嗜睡了。这点对于开车族来说，无疑是特别的警醒，需要警惕，因为这是致命的。有很多驾车族，在开车时有出现抑制不了的睡意，不得不在公路旁或者是道边停靠。有些司机呢，因为 OSAS 这个疾病导致了疲劳驾驶而出现了车祸，甚至丢了性命。根据我们的文献报道啊，OSAS 可以使得交通事故的发生率增加7倍。第三，患者可以出现性格变化或者是其他系统的并发症。在成人来讲呢，主要表现为头痛、个性改变，或者是与疲劳相关的认知困难，脾气暴躁，
智力或者记忆力减退，甚至性功能障碍等等。欧萨斯长期持续的患者，如果没有能够解除气道的阻塞，那么会引起相关的疾病，包括高血压、冠心病、糖尿病和脑血管疾病等等。那么或者说是原来已经有这些疾病的患者，在有了欧萨斯打呼噜以后呢，这些疾病更加严重了。在儿童可以表现在精神不集中、学习困难、行为异常。那么这些症状来讲呢，老师是第一个发现的，一般是通过家长会或者是单独交流反馈给家长，而家长呢一般会注意到某些细微的症状，比如说小孩子持续遗尿，也就是尿床，那么这可能是和欧萨斯造成患儿的尿量增加、抗利尿激素分泌异常有关系。而比较容易引起家长特别重视的呢是发育迟滞，也就是说中枢发育的落后，成绩上跟不上了并且由于激素分泌水平的降低，造成了患儿身材非常矮小。那么小结一下，欧萨斯的主要临床表现主要是夜间睡眠打鼾，伴有呼吸暂停，而且白天嗜睡。那么由于呼吸暂停引起反复的夜间低氧或者是高碳酸血症，会导致高血压、冠心病、糖尿病、脑血管疾病等等严重的并发症，以及增加交通事故的发生率，甚至出现夜间猝死。同时呢，欧萨斯这个疾病呢，严重影响了儿童的生长发育，所以说欧萨斯是一种潜在致死性的睡眠疾病。了解了欧萨斯的临床表现以后呢，那就进一步需要了解这些症状会给我们病患带来什么样的危害性。那么欧萨斯对于患者的影响呢，涉及全身诸多系统，几乎是所有的系统，比如说神经系统、心血管系统、呼吸系统、泌尿生殖系统以及内分泌系统。那么首先呢，欧萨斯对神经系统的影响巨大。早在1989年，国外学者就已经认为欧萨斯是脑梗死的独立危险因素，也就是说患者在睡眠时反复发作低氧血症，导致脑缺氧，继而出现血压升高，导致脑动脉硬化以及颅内压增高，同时呢红细胞增多，可以引起血液粘稠度的增加，诸多因素可以增加脑卒中的危险性。那么其他一些呢与欧萨斯密切相关的因素，比如说高血压、冠心病、肥胖、吸烟、嗜酒等等，也是导致脑卒中已知或者潜在的危险因素。那么第二呢，欧萨斯与癫痫可以互相影响，使得病情互相加重。欧萨斯患者因为呼吸暂停引起这个低氧血症、片段性睡眠和慢性睡眠剥夺，可以导致癫痫患者发生痉挛的阈值降低，也就是说欧萨斯使癫痫更加容易发作，而用于治疗癫痫的抗惊厥以及抗痉挛药物也反过来加重已经存在的欧萨斯，这样就形成了一个恶性循环。第三，欧萨斯还可能与神经衰弱有关，许多神经衰弱的临床表现与欧萨斯的临床表现相重叠。我们的研究也认为，欧萨斯可以引起神经衰弱，或者使已经存在的神经衰弱症状加重。而欧萨斯患者的睡眠结构紊乱及低氧血症还可以导致记忆力减退、认知功能障碍，甚至抑郁、焦虑、偏执等精神症状，以及成年痴呆这些就是欧萨斯与神经系统的影响。那么第二，欧萨斯对于心血管系统，这是影响最为明显。近年来，许多研究者发现，那么欧萨斯是高血压、冠心病的危险因素，可直接导致心衰、心律失常、心绞痛、心梗以及夜间猝死。第三，欧萨斯的呼吸暂停和低通气影响了呼吸系统，可以引起低氧血症和高碳酸血症，严重的患者呢可以出现呼吸性酸中毒和急性的呼吸衰竭。那么低氧血症呢又使得肺动脉血管收缩，引起肺动脉高压，而长期的肺动脉高压呢又发展成为右心肥大和右心衰竭。第四，欧萨斯还影响泌尿生殖系统，这对于患者的这个影响也比较大，因为损害了患者夜间的肾功能，比如说减低了肌酐清除率等等。那么表现为夜尿增多、遗尿，那么有些甚至出现蛋白尿，而患者非常痛苦，夜间要经常挤夜。而随着欧萨斯的治疗和纠正，蛋白尿可以减少或消失，而它的夜尿增多和遗尿也可以明显减少。那么对于生殖系统的表现，主要表现为这个性功能的下降以及阳痿等。那么这对于我们男性来讲是非常重要的。第五，欧萨斯影响内分泌系统，可以引起糖代谢的紊乱、糖耐量的降低，从而造成糖尿病的发生增多。它的发病机制也是由于缺氧导致的胰岛素的抵抗以及儿茶酚胺分泌增加有关。
同时呢，低氧血症使得垂体下丘脑功能不全，造成了促甲状激素的分泌减少。所以说呢，欧沙斯可以导致甲状腺功能的减退，而甲状腺功能减退以后呢，造成的甲状腺功能低下，又可以引起更加严重的欧沙斯。第六，欧沙斯对于儿童的影响更加涉及到颌面部的发育一方面由于鼻咽部腺样体的肥大另一方面由于鼻塞影响呼吸而靠张口呼吸，那么小孩呢长期张口呼吸，气流会冲击硬腭，造成硬腭的变形高拱，久而久之呢会造成颌面部的发育障碍，那么会形成一个腺样体面容。那么腺样体面容主要表现在上嘴唇的厚而翘，颌骨的变长，颚骨的高拱，牙列不齐，门牙的突出，咬合也不齐，那么鼻唇沟的小直，面部比较僵硬，俗称为这个僵硬面容，也就是我们现在说的腺样体面容。一旦形成的话，难以恢复。所以说，在欧沙斯对于儿童的影响必须早期处理，早期干预通过以上的介绍，不难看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欧沙斯是一种慢性疾病，夜间睡眠打鼾，白天疲劳嗜睡，远期的危害性非常大，影响全身多个脏器和系统，可以导致高血压、冠心病、糖尿病和脑血管疾病等等并发症，增加了交通事故的发生，甚至出现夜间猝死，特别是对儿童危害性更大，严重影响儿童生长发育。它的症状和危害隐藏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平时应该注意观察，就能早期发现、诊断并且治疗，避免各种远期危害。在了解了欧沙斯的症状和危害以后，我们将在下一期节目中继续为喜马拉雅的听众介绍这些症状的原因和治疗手段。谢谢您的收听，再见。